好，事情是这样子，因为早上我在录的时候容量不足，所以影片直接跳掉，那录的内容也都没有录进去。那今天要玩，就是今天第二集是要玩大猩猩的部分，格鲁德。好，那盟友试炼呢？先一样，先看自己的心级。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因为我怕会有种错觉是，你以为你有开那个技能，结果没有。因为盟友试炼是所有星级的技能都有打开，所以先看一下你这一支目前是几星。那你要练的话，基本上都是五星，五星以上就要开始吃自己的碎片或是共用的碎片这样子。那大猩猩呢？被动，我们先看第一招，它是 40% 的减伤，然后持续两回合。然后伤害来源每一种减益可以获得 5% 的减伤，譬如每一种是，譬如说，因为减益有分减益跟控制，那这都算在里面。譬如说中毒、燃烧、冰冻，那控制部分就晕眩啊，没有那种会让敌人无法行动的都算。那可以让敌人行动的就是虚弱啊、破甲这一些，都是每一种减益控制也算的哈，都可以获得 5% 减伤。譬如说，前排，因为他自己在打人的时候会，他普攻会有一层破甲，也就是说，不管怎样，他在相对位置，比如说他放一号或二号，相对位置的一号跟二号都会加5%的减伤，也就是基础就是相对位置打他就是45%，你要比对方行动还要快哦，吼，然后再来，如果那个伤害来源呢，吼，也有冰冻，那又5%，然后中毒又5%。冰冻、中毒、流血，像我以我例子来讲的话，就是我有冰霜杀手，那就有冰冻嘛，就是5%，加上冰霜杀手5%，然后他自己再上一层虚弱跟破甲，那这样又是10%，那这样加起来前两回合，他总共可以减伤60%，大家知道吗？知道这个意思吗？就是越多一种，就会越减伤越多，那因为减伤有回合限制嘛，所以他被动第二招是增加回合，就是自身受到攻击的时候有30%几率使伤害来源带有的随机一种减益额外附加一层。其实这简单来讲就是有30%几率，那比如说他有冰冻、中毒、流血，那他就从三个里面挑一个附加一层，然后那一层持续三回合，这个意思。那延长的话，可以让他的被动第一招带来减伤，也可以获得延长，这就是他坦的原因。好，那再来，我刚才不是说他会上一层缓速跟虚弱吗？对，然后破甲是普攻嘛，那他的大招是会上一层缓速跟虚弱，然后他只有打后排是击退25%的行动条，这样 OK。那普攻会上一层破甲，好。然后刚才有看到一个绿灯当他的伙伴，不是这边，是这边，不是绿灯啊，黄灯。不会又跳掉吧？又跳掉我就直接不录了，不录。这个，他这边呢，就是对带有剪影的敌方有居附加一层恐惧。也就是说，他这个恐惧呢，会收集一个恐惧之力，那上限6点。那恐惧之力呢，它可以减少他放招的鬼火，然后又可以提升10%的绝招伤害，就是每一个恐惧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敌方有简易的那。我方这边攻击的话，都可以帮他累积这个 buff 的效果，就是恐惧。好，那因为刚才早上的时候有玩了前两关，前三关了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赶快把它打完吧。那一样，先从他技能全开来看，就是普攻的部分破甲嘛，然后持续两回合，那威力到105。大招的部分就是击退行动条。有到35%，那附加2层，原本是1层嘛，就变2层缓速跟虚弱两回合一样没有变。那如果目标带有减益跟控制，总共超过4种，然后行动条的话还会再加15%。那4种很容易，比如说我有冰霜杀手跟流血的上中嘛，那就是2种了嘛。然后他再给人家缓速跟虚弱，那刚好就4种，那就是可以再增加15%，所以加起来就总共有50%，35%。好，那早上
我还有讲到一只就是豹女，那只豹女拉条也才拉20而已，所以这个50几乎是一倍又多10%。大家看一下好了，豹女她大招也才拉20，然后扎坦纳的部分，她的徽章全开也是20，前两次而已哦，可以拉条，所以这个击退50是蛮强势的一个招式。好，好，那再来第四招，自身受到攻击的时候有50%几率。随机总刚才讲了嘛，就是它原本是25还30，那现在变50、30的样子。好，那30、35，好，随便啦，反正就是它有一定的几率从1/3变成2/2的意识，然后额外再附加一层，持续3回合，3回合是没有变的。那我们继续来吧。好，检疫越多，恐惧累积的速度越快，所以企鹅人是中毒。然后橘伞会帮后面减伤30%，就加上他自己防御加100嘛。然后大猩猩击退扎坦纳的话是有破甲，然后跟附加吸血 ，OK， 这都没有问题。那刚才黄灯有讲的嘛，就是恐惧之力越来越大，就是他的加的那个 buff 越多，一个就加10%，最多6个嘛。好，然后再来是渡鸦，那绝招的部分我会这样配。开始吧，应该很好打。前三关的话没有什么难度，基本上就是大猩猩就是放第一个，就是出招的话大猩猩都放第一个，前两关放第一个是没有问题。第三关的话会加黄灯，只有两只，就是大猩猩跟黄灯。那一样，大猩猩是放第一个出招，那第二招第二个是黄灯，那这样子的作用呢，就是可以让黄灯吃到大猩猩的 debuff， 然后他自己可以增加恐惧之力，为自己上 buff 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渡鸦的话，每一次攻击都会给对方4种 buff 里面其中的，比如说可能中毒、燃烧，然后冰冻跟流血这样，所以简单的过了。大猩猩没有什么难度啦。对，我觉得跟目前我玩到现在为止，我不觉得有一只是有难度的，我这样讲。那大猩猩啊，对，早上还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点是，大猩猩它没有办法当主坦，因为它太依赖队友的 debuff 了，所以它顶多就只能当副坦这样。那一定要在大猩猩的位置的后面上一只可以有让敌方 debuff 的角色，那我这边上的是渡鸦，因为渡鸦它可以随机一种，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渡鸦也是我之后会想练的，它的那个技能太强势了。他不让你看，反而它就是它的被动有一招呢，是可以让刚才讲那四种之一的 debuff。OK， 那就这样子。那再來就是绝招的部分，大猩猩嘛，然后企鹅，都跟刚才一样，所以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不会过的话，我们就是再调一下出招的顺序，因为这个队伍有坦，然后有辅助，有攻击手。攻击手我基本上都喜欢用上中或冰霜杀手两只一起，或是其中一只。那这边的话，我就放弃两只的话，就是可以多上一只辅助，然后让黄灯的大招可以出来，因为黄灯大招要3、4个。那只是恐惧之力累积到一定的程度的话，它可以减少大招的那个鬼火的一个鬼火这样。所以这样子，有没有恐惧值又累积了？渡鸦，然后可以攻击 debuff 最多的，越多它攻击越痛，大概就是这样的道理。好啦，好，祝大家有个美好的星期一，爱你们哦，嗯嘛，拜拜。